嗨，Hello，这里是西丽娜一高，我现在正处在一个新疆乌鲁木齐的一个马场，然后我们待会儿要骑马上山，给你们看一下那个山，坐起来。此时此刻，我们到了山的某一处，然后呢，这孩子到这儿就开始啃，草，这孩子饿的。当然，王者一直都走在最前面，估计也是挺累的，他给孩子饿的。大家，哦，微服，哎呦，刚刚好，这是第二套衣服，看看我这个很冬天的帽子，配上一个很夏天的裙子，还有一个很民族风的靴子，非常的混搭，这就是杂志的魅力。好，这里是第三套衣服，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衬衫，还有一个这个裙子怎么说呢？怎么描述它呢？反正看照片吧。现在慢慢的开始越来越明媚。OK， 我们来拍第三套。OK， 现在我身着第五套衣服，这个衣服还蛮有特点，就是一个一开始没搞明白怎么穿，但是外面这个外套，这个大衣很帅，哎，一身黑，去拍第五套，看那边闷闷，这边是雪，这边是湖。红红火火的完成了今天的拍摄。刚才一个很好玩的事，就是我们不是骑马上来，然后我们要让马回来接我们下山，然后他们说你们不是联系的下午才见吗？我说现在不是已经下午了吗？说现在才三点，然后你说哦对，新疆时间三点才中午。那我们就收工打板。